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终于明白赵丽颖为何大火，王晶一句话揭开她的独特魅力。赵丽颖的圆脸邻家敢让她在娱乐圈独树一帜，观众缘不是靠惊艳颜值，而是那份让人舒服的亲切。她稳扎稳打选剧本，演技自然不做作，证明了长得好看没用，长得舒服才行才是长久之道。你说这个娱乐圈啊，真的是个奇怪的地方，一不小心火的就是那张脸或者她的一句话。刚刷完微博热搜，看到赵丽颖又被标题惹火了。说真话，我一开始还纳闷，怎么她又被骂了？结果一看，导演王晶都说了，她长得不像狐狸，脸没有杀伤力才能吸粉。这招真牛逼！你知道的，娱乐圈里那帮大佬从来没少玩形象塑造这个把戏，搞得就像经过一场性格投票似的。人们喜欢的永远不是最帅，也不是最有天赋，而是那种你看一眼就觉得亲切的脸。赵丽颖不就是这样？圆脸，笑起来没带一点锋利感觉，仿佛邻家的姑娘，不是那种骄傲自大带刺的锋芒，看了让人觉得踏实。要说这脸有多杀伤力，我估计从第一天出道起，她的脸就没打算用来吓唬谁，反而想抱着粉丝打个招呼。再看看她的演艺之路，几乎每部剧都能找到稳得住的感觉。陆贞那个角色给人第一印象都觉得我可以在家吃瓜，从没觉得她会刻意抢镜，可偏偏就是这样走到今天。你说的对，艺人能不能火，观众缘基本是长得好看没用，长得舒服才行。我还记得当年她扮演薛珊珊，为了角色打扮的俏皮又贴地气，仿佛看着邻家那个调皮的妹妹，怎么会有人不喜欢？这就叫有亲和力吧。但更她会挑剧本，这点我真服。不是所有人都能这么稳，扮演适合自己、人气稳妥的角色。有的演员一炷香的时间都未必能找到自己靠谱的剧本，偏偏他总能找到点子。这个时代，演技固然重要，但更关键的是掩饰自己。你得让人觉得，这是我熟悉的人，这是我没被讨厌的那个人。没人喜欢演一个自己打心眼里不喜欢的角色。再说说演技的事，赵丽颖不是靠长相撕裂走红的，别搞错，她的默契和对角色的理解都挺到位。即使片段偶尔出错，底子在那里，观众也不会觉得尬。而且她说话的语气，演一半还能带点邻家女孩的调调，温暖又不做作。这很难得，在那个形象优先的时代，你看那些明星，能像她这样，既不翻车又能稳住粉丝心的，少之又少。只不过嘛，笑一笑就好，也别太当真。人家被王晶说，一看就明白，娱乐圈的讲究不是靠真心演戏刷脸，更多是靠形象管理和知名度。但这不意味着脸无杀伤力就代表没有潜质。反正我倒是挺佩服她的，能在这个颜值决定论盛行的年代，靠邻家敢笑到了今天，怎么想都觉得挺厉害的。我说这么多，不是为了盯着她的优点吹，也不是在暗示人家面瘫能翻身，而是觉得娱乐圈这套玩笑真是奇妙。明明有人一夜爆红，结果也就是靠脸或者某句话蹭了个热度。也有人死磕角色，踏踏实实几年，不到万步的以绝不坑自己。反正我就想问一句，真就这么难吗？你的杀伤力只靠脸能火吗？或者说，怎么感觉很多人把观众缘当成一种天生的优势，反而忘了还有坚持在背后支撑？这是真就这么过去了？还是说，下一次有人说邻家小妹还能不能撑得住？我倒挺想知道，到底谁还会对没有杀伤力的脸投那么多票？毕竟这个圈，越看越觉得，观众的眼睛其实并不那么挑剔，只要你搭上那点舒服、真实，谁都能赚到一票。对，娱乐圈从来都不是颜值就能当饭吃的游戏，除非你真有个杀人不眨眼的套路在背后。这话说的多了，真也挺无奈的，可有时候也挺好笑的。你说，
偏偏哪天又有人出什么反转走上了神坛，这不都归根结底还是一样的观众缘在背后推着。圈里不缺天赋的，也不缺靠实力的人，就是缺点有人愿意看你。要么就别抱怨自己站错位置了，下一次看谁买账。还是那句话，观众的审美很难定义，但坚持不一定吃亏。你不觉得反正这个圈就是这么个模样，粉丝愿意为邻家姑娘买单，也有人偏爱锋利狐狸，每个人都喜欢个不同槽点。至于赵丽颖，咱们总归还是看得见那份人味。也许真会有人说，也就那张脸还真火了。反正我早就看够了，娱乐圈的套路就是谁的颜值或故事能更随遇而安，谁就能多站一会儿。这个圈真就这么难看懂？还是说没人真想变得杀伤力强一点，只想多点看得顺眼的感觉？终于明白赵丽颖为何大火。王晶一句话揭开她的独特魅力，这不仅仅是一个娱乐新闻标题，更像是一把钥匙，打开了大众对赵丽颖成功背后原因的思考。很多人都习惯于用运气好、资源好去解释一个演员的走红，但事实上，赵丽颖的爆火并不是单一的结果，而是多种因素交织的产物。而王晶导演的一句话，她不像狐狸，脸上没有杀伤力，非常有观众缘，恰恰道破了她身上与众不同的气质密码。看似轻描淡写，却足以揭开赵丽颖走红的核心真相。娱乐圈里美丽的面孔数不胜数，为什么唯独赵丽颖能成为国民女神？为什么在竞争如此激烈的时代，她能始终保持高热度与高国民度？答案可能正是那种无杀伤力的面庞所带来的天然亲和力。人们在荧幕上看到她，更多的是一种温暖，一种治愈，而非距离感。她的长相没有攻击性，却充满了让人想靠近的氛围。这种气质与角色的贴合度极高，也让观众容易在潜移默化间把她和真诚、善良、努力的形象挂钩。这种观众缘不是后天硬凹出来的，而是她独有的特质。从《陆贞传奇》里的聪慧机灵，到《花千骨》里的纯真柔韧，再到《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》中的明兰那种隐忍与智慧，赵丽颖总能准确拿捏角色的灵魂。而观众之所以愿意相信她、带入她，很大程度上源自她本身就有一种贴近生活的真。很多女明星在荧幕上塑造人物时，容易出现割裂感，观众觉得她在演，而赵丽颖的表演总能让人忽略演员的存在，直接相信角色本身。王晶说她不像狐狸，这意味着她的脸没有勾心斗角的锐利感，她的五官传递出来的是干净、真实和柔和，这恰恰成就了她戏比人红的最大优势。更值得一提的是，赵丽颖的成功并非止步于长相与气质，她背后所展现的坚韧与努力，也是她能一直大火的重要支撑。大家都知道，她并非科班出身，最初也没有耀眼的背景，她是从配角、群演一步一步走出来的，她的成名之路几乎可以用逆袭二字来概括。而这种从底层摸爬滚打出来的经历，让她更加懂得珍惜机会，也让她在表演中更能注入真实的情感。观众在她的作品里看到的不只是演技，而是一个演员用心在走进角色的生命。如果仔细观察赵丽颖的影视履历，会发现她很少依赖颜值角色，反而更多选择需要情感厚度的作品。她敢于在谁是凶手、幸福到万家这样的现实题材剧中挑战复杂的人物，敢于在风吹半夏里演绎霸气果敢的女企业家。这些突破性的角色塑造，让观众一次次看见了赵丽颖不同的面貌。这也印证了王晶的那句话，她的无杀伤力不仅体现在面容，更体现在她从不利用攻击性或艳丽去制造记忆点，而是靠角色的力量、作品的质量去打动人心。其实，赵丽颖的成功也是一种时代的印记。观众的审美在不断变化，从过去追求艳丽、张扬的外貌，到如今更喜欢真实、亲和力强的气质。赵丽颖恰好踩中了这一点，她代表着新一代观众心中的理想型，不做作，不浮夸，不依赖绯闻炒作，
而是靠脚踏实地的作品说话。这种路线不仅赢得了粉丝的长期陪伴，也赢得了路人缘。他的国民度是娱乐圈少数明星能够企及的高度。王晶导演一句话看似简单，却是一种精准的行业判断。娱乐圈里最可贵的不是一时的爆红，而是长久的稳定。而赵丽颖的无杀伤力，其实就是她的护城河。因为她不会引发观众的抵触情绪，不会因为过于强势的形象让人产生疏离感，反而能在无形中获得大众的共鸣。即使她经历了个人生活的起伏，她依然能在公众面前保持一种平和、干净的姿态，让人觉得她是真实的。这样的明星才会真正让人愿意一直支持下去。当我们再一次回望赵丽颖的走红之路，就会明白她的成功绝非偶然。她的长相、她的气质、她的努力、她的选择，乃至她身上散发出的独特能量，都是她能成为顶流且长青的重要原因。王晶导演的话揭开了冰山一角，但真正支撑赵丽颖走到今天的，是她多年来日复一日的坚持，是她用作品与观众建立起的深厚信任。所以，对于喜欢赵丽颖的观众而言，我们不妨多一些理性与珍惜。她不是靠一时的炒作走红的明星，而是靠实力与人格魅力赢得大众喜爱的演员。在未来，她一定还会带来更多的惊喜与突破。而我们作为观众，最应该做的，就是给予她空间与信任，耐心等待她用作品带来的新感动。娱乐圈的繁华来来去去，但真正能留下印记的，往往是那些不张扬、不虚浮，却始终如一的人。赵丽颖就是这样的存在。她用自己证明了，一个演员不需要靠华丽的标签，不需要靠绯闻博眼球，只要她是演戏，真诚待人，就能收获最真挚的喜爱。亲爱的读者们，当我们欣赏赵丽颖的作品，被她的笑容治愈时，也不妨思考一下，生活中我们是否也可以学会这种不带杀伤力的温柔处事方式？或许一个人的力量并不是通过强势去压倒别人，而是通过真诚与善意，让别人愿意靠近。赵丽颖的魅力不仅是娱乐圈的成功样本，更是人生的一种智慧启迪。所以，请继续相信赵丽颖，也请继续支持她。她的故事还远远没有结束，而我们有幸见证她的每一次成长与蜕变。未来的路上，让我们和她一起见证更多的精彩与辉煌。王一博面相变化太明显，沉稳气质升级，成长力量让人泪目。从阳光少年到沉稳演员，王一博的蜕变不仅是外表的成熟，更是内心的沉淀与成长。他用作品说话，以实力证明自己，眼神里的故事诉说着每一次突破与坚持。这让我想到了自己的一些经历，他怎么突然变成大叔了？我看了都惊呆了。说实话，我这2年挺关注王一博的变化，感觉他就像一块海绵一样，吸收了好多东西，慢慢开始散发出那种成熟的味道。本来他给人的印象一直是那种阳光少年，笑得灿烂，虎牙一露。可是最近我发现他的面相好像变了，好像多了一份沉稳，多了一点男人味。我还记得前几天在某个采访里，他说话的语气变得更低沉，更有分量了，完全不像以前那种稚嫩的感觉了。其实我一直觉得，真正的成长不光是外在的变化，等于从青涩到沉稳，他的脸上写满故事，等于。我还记得他刚出道那会儿，脸上那种稚嫩，眼睛挺清澈。2016年前后，那个时候他在综艺里说话不多，笑起来也很自然，挺是他的笑，那个虎牙一露，真的是让人心都暖了，感觉像邻家男孩那种纯真。那时的他，整个人散发着一种挺单纯、充满朝气的气息，像是春天的阳光一样。可是随着时间推移，挺是他开始转型演戏之后，那种青涩的笑容逐渐变少，眼神也变得更加深邃，有点像是经过风雨洗礼后的硬汉模样。其实我觉得，
这也是他在行业中摸爬滚打的结果。你知道的，演戏压力大，角色多变，他开始思考更深层次的东西。脸上的那份稚嫩逐渐被一种沉稳取代，那种阳光少年变成了一个有故事的人，眼神里多了些许深意，似乎在告诉别人，我不再只是个偶像。他变了，但不是变面子，而是变心理。我挺喜欢观察明星的面相变化，既然我觉得那是一个人内心地方的折射。王一博之前还挺像个阳光少年，脸上的线条还算圆润，笑容很灿烂，但这阵子怎么看都觉得他更沉稳了。以前那种虎牙笑里满满的青春气息，这阵子多了一份沉静的感觉，像是从一个阳光男孩变成了一个有点酷的大男孩。其实我觉得他的这种变化是很自然的，成长就是要经历磨练和沉淀。我还记得有一次在人民日报的采访里，他的眼神变得挺有力量，比起以前的那种天真劲儿，这阵子多了股我很稳的感觉。那种眼神仿佛在告诉别人，我已经不再是那个随便笑的少年了，我有了自己的想法和目标。说真的，我挺欣赏这种用心去改变的态度。既然很多人都觉得变成熟就代表变死板了，但他这还用说不是？反而他的面相更有层次，也更有故事感，好像每一道线条都在讲述他的成长历程。等于他沉淀出来的不是脸，而是实力和自信。其实他的变化让我想到一个词，沉淀。你知道的，明星光鲜亮丽的背后，讲真的都需要不断打磨和沉淀。我记得去年他拍《无名追风者》的时候，演技上的突破让我真心觉得他不再是那个流量明星，而是逐渐成为了真正的实力派。每次看到他的表演，我都能感受到他那种用心的感觉，不是那种浮于表面的装。我还发现他的面相变化其实也体现了他的心态转变。以前那个时候，他看起来还挺无忧无虑，这阵子脸上的线条变得更硬朗了，眼神也更深沉，像是经历了很多事情之后。我觉得这才是真正的成熟吧，不是外表变得硬朗了，而是心里变得更有力量了。你知道的，明星的脸其实也是一种标签，但真正让人敬佩的是他能在这个标签下面慢慢变得更有料，更有故事。像他这样经历了质疑嘲笑，还能用作品去说话，用努力去改变，等于他未来的路绝对不止于此。说实话，我觉得他这阵子的状态已经不再是刚出道的小孩那样的模样了，未来的他肯定还会不断升级。我记得去年陈晓说过一句话，王一博的潜力还远远没有完全显示出来。当时我听完心里就觉得他说的对，这个人绝对有机会成为真正的国家级艺人。我还记得之前看过一篇采访，说他其实很喜欢挑战自己，不喜欢一直待在舒适圈。他曾经穿越大漠，攀登高山，不就是在告诉自己想要成长？其实我也觉得很多明星都想走得长远，但能像他一样敢于走出去，敢于折腾的，我相信未来他一定会在演技，在品味上再上一层楼。毕竟他身上的那份沉淀和坚持，就像陈晓说的，他会让所有人都刮目相看。未来的路还很长，但我相信，说到底，王一博的变化绝对不是简单的面子功夫，而是真真正正的心理成长。每一次突破都像是在告诉我们，坚持不懈，不断努力，终究会迎来属于自己的光明时刻。真心等着他能在未来的舞台上。娱乐圈中，明星的外在形象常常是公众讨论的焦点。许多艺人随着时间推移，或因作品，或因生活状态，都会展现出不同的气质转变。但当这种变化发生在王一博身上时，却显得尤为引人注目。近期，很多网友在看到王一博的新物料、公开活动照以及采访视频后，都惊讶地表示，他的面相真的变了。
这种变并不是五官的重新塑造，而是由内而外散发出的沉稳气质，以及随着成长而沉淀出的力量。曾几何时，王一博在大众心中的形象是少年感、冷酷、寡言，甚至是有点面无表情的存在。那时的他更像是舞台上的酷帅少年，眼神锋利，气质带着点疏离。但如今，随着时间推移与人生经历的累积，他的神情、眼神乃至整体气质都发生了微妙而明显的变化。他的眉眼中少了一份青涩，多了一份沉着；少了一点锐利的志气，却多了一份令人心安的力量。这种转变让很多粉丝感叹，原来成长真的能被看见。王一博的成长不仅仅体现在作品上，也在面相和气质的变化中展现出来。仔细观察会发现，他的面部线条似乎更紧致，笑容更加自然大方，眼神里少了戒备与青涩，多了一种从容与坚定。尤其是在一些公开场合，他的表现更为自如，不再只是简单的站在那里酷，而是能够与环境和观众形成一种微妙的交流。这种变化其实正是他内心成长的外在投射。这种成长从何而来？或许要归结于他一路走来的经历。从舞台出道到逐渐走入影视圈，从被质疑的偶像演员到如今凭借作品和实力不断获得认可，他经历了无数次考验。每一次挑战都是磨砺，每一次突破都是成长。这些经历让他的心态更加沉稳，也让他学会了如何以更加成熟的姿态面对外界的关注与质疑。气质的沉稳不仅仅是年岁的馈赠，更是他坚持与努力的结果。有网友说，看王一博现在的面相，感觉他整个人变得厚实了。这里的厚实并非体型上的变化，而是精神与气场的厚度。他的眼神不再是单纯的冷，而是多了一种能安定人心的力量。他不需要刻意去表现什么，就能让人感受到一种信赖感。这种面相上的升级，源自他在不同领域的不断尝试与积累。无论是赛车赛道上的拼劲，还是影视作品中的沉浸式演绎，亦或舞台上的全情投入，都在不断塑造他的心性。而这些心性最终沉淀在面相之中，成为外界可感知的气质。其实，在娱乐圈里，有很多人选择依赖外表的修饰与包装来维持形象，但王一博的变化却并非来自外界的刻意营造，而是自然而然的蜕变。他的外在变化正是他内在成长的印证。也正因如此，这种变化才更能打动人心。观众之所以会感叹，是因为这种由内而外的沉稳气质，是任何化妆与造型都无法伪装的。这种成长带给观众的感动，并不仅仅是视觉上的欣赏，更是一种心灵上的触动。很多粉丝在看到王一博如今的状态时，都会联想到自己的成长，因为在他身上，人们看到了努力、坚持与蜕变的力量，看到了一个年轻人从青涩到成熟的过程。这样的过程让观众感同身受，也让人对他产生更深的共鸣。在当下快节奏、浮躁的娱乐圈中，王一博的这种变化显得尤为珍贵。他没有用频繁的曝光来证明自己的存在感，而是通过作品、通过行动、通过沉淀下来的气质，让人们看到他的成长。这不仅是一种艺人的自律与坚持，更是一种对观众的尊重。因为他知道，真正能打动人心的，不是短暂的热闹，而是持久的真诚与力量。结论上来看，王一博面相和气质的升级，不仅仅是一种外在的变化，更是他成长道路上的自然结果。他用实际行动告诉大家，顶流的定义不是始终维持在一个固定的状态，而是在不断成长与进步中，依然能够散发出独特的魅力。他的变化让人们看到一个更加真实、更加立体的王一博。亲爱的观众们，当我们感叹王一博面相的变化时，其实也是在见证他的成长。我们不妨也借此机会反观自己的人生。成长或许不会立刻带来惊艳的变化，但它一定会在某个时刻
以一种意想不到的方式展现出来。就像王一博一样，随着经历的累积，随着内心的坚韧，我们每个人都能散发出属于自己的沉稳与力量。所以，别害怕时间的流逝，也别惧怕外界的质疑。真正的成长不会被忽视，它会写在你的眼神里，刻在你的气质中，融入你的生命轨迹里。王一博用自己的蜕变告诉我们，最打动人心的不是外在的华丽，而是内在的坚韧与成熟。愿我们都能像他一样，在成长的道路上，一步步走出属于自己的沉稳与力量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